剛才頭都講到為什麼 John 會選這個很特別的科別，而且感覺得出你對醫生也給使命，你是很有使命感的。什麼是使命？就是很覺得它是你的 mission。Oh yes, it's my mission. 而且沒有變哎，我覺得不變這件事是很困難的，因為真的在做一件事的時候，不會獨鬥，非常都會困難，可是你會一直想辦法去突破。然後那個突破，我感覺並不是個人上的突破，是你對人很關心，你想要幫助大家改善他們的生活，甚至生命。那首先睇下也會過好奇哈，剛 John 係台灣人，那他怎麼會來到奧地利的？好，原來如果來了解一個過頭前的故事，我們用一些照片來講故事。我看到一個很可愛的，一個。哇，幼稚園的時候，而且你看是曙光幼稚園哦，還寫中文哦，然後會帶你下個實體，這個幾歲？那時候我5歲，然後5歲的時候，所以這個時候還在台灣，還在台灣，對。聽一種呢，如黑全家照，也可以就會在奧地利。對，這個是我們第一次，就是剛到維也納的時候，奧地利拍的照片，就是你8歲，在多瑙河，那時候我8歲，那我弟弟那時候。5歲，我爸爸媽媽。那當初爸爸媽媽會帶你們來的機緣是什麼？我爸爸是那時候他是修德文，他碩士是修就是總修德文那major是德文，然後他就想找一個德文系的國家來去念他的博士，所以他就選維也納，所以我們那時候就他畢業那一年我們就來維也納。然後就決定我們留在奧地利。就從8歲待到現在。那你8歲來到這裡的時候是什麼樣的狀況？因為你一定德文也不會啊。我德文不會。我是8歲暑假到的，就是2年級小學畢業之後來維也納。後來我9月開始上小學的時候，我們那時候就是沒有降級，就直接上。然後那時候。我是全校就是唯一的外國人這樣子。那時候其他都是當地人。那個我的老師就是小學老師，他每天早上從7點半到8點，就教我1個學期每天德文。他就這樣子教我，然後第2學期開始才打分數，所以我就這樣跟他學德文的。那個時候覺得融入在地會很困難嗎？那麼小的你有感覺到嗎？不會。因為他們很歡迎，然後也是想去了解，因為他們亞洲人那時候不多，他們覺得也是很 interesting 來跟我相處，認識一個外地的新朋友。對。古總，你跟他來到奧地利的童年還蠻開心的。童年開心，有一點陌生，可是是開心。